Remove lonely vertices， 恢复单线。这个插件的名称是 Remove lonely vertices。按字面看，应该是删除孤立的顶点。其实，它的功能跟它的名字相距甚远。它能把各种原因分割成小段的线条，恢复成原来的样子，有点像以前我们讨论过的焊接线条。区别是它同时可以焊接不止一条线。如果你不怕出问题，甚至可以让它焊接整个模型的线。使用方法：选择包含断点的边，也可以选择面、组或组件的整体。如果不选择任何内容，插件将认为你要处理整个模型。调用这个插件，对象上原来看不见的断点用绿色的小点显示。在弹出的对话框里有2种选择。如果选择了标记，就是只把断点标记出来；如果选择了删除，插件将删除所有的断点，等于把断开的线条焊接在一起。Report Label Area 面积报告，它能够按材质、组件或组，甚至对整个模型计算和显示面积，还能打印和导出 CSV 格式文件。请看演示。选定测量对象，调用工具，在弹出窗口的上选择面积单位。指定测量精度要保留到小数点后的几位，然后就可以读出面的数量和备选对象的总面积。也可以进入群组或组，测量某一部分的面积。Report Label Area 面积标注同样是测量面积。这个工具跟上一个的不同在于，上一个是生成总体的面积报告，这一个是在测量的同时生成标签，方便查询。操作方法：调用工具，移动到需要面积标注的对象上，光标上显示对象的面积。如果想创建标签，按下鼠标左键不放，拖拽出标签。在顶部区域里，还可以设置面积的单位、测量结果的精度。下面一行显示所选对象的面积或总面积。如果在右边的选择框里指定 Layer for Area Labels， 所有拉出的标签全部放在一个独立的图层，既方便读取面积数据，又不会因为众多标签而干扰操作。Reverse Orient Faces 统一面向，这个工具栏已经有了一个翻面的工具。这是第2个，它用来快速调整指定面的正反，统一连续面的方向。它可以穿透组件和组的边界，不需要进入组或组件就可以正常做翻面操作。
调用工具后，可以在顶部设置面板上，在多种选择方式中指定一种。譬如，我们现在指定同方向的所有相邻的面。光标移动到对象上，符合条件的面被选中。单击左键，翻转完成。其他方式的操作也差不多。后面附上插件作者的无声视频，供参考。Revert Curve 反转曲线。在 SketchUp 里面创建曲面的模型，往往是从曲线开始，而曲线的首尾方向直接影响创建的结果。这个插件专门对曲线的首尾进行交换。请看演示。我们想用这条曲线创建坡道，为了对照效果，复制一个到旁边。选择好曲线后，调用曲线坡道工具，创建坡道。但是发现方向反了。现在选择曲线副本，调用翻转曲线工具。从外表看不出有什么变化，其实它的首尾已经翻转。重新用曲线坡道工具，新创建的坡道方向调了个头。这个工具的缺点是，首尾交换后的曲线并无特别的标志，可能造成用户的迷惑。Solid Volume 体积面积，这个工具不用做任何解释。选定对象后，调用工具，在弹出的面板上显示的清清楚楚。上面体积，下面面积。还可以设置单位和精度。Hover Select 边界选择 Hover Select 智能边界选择工具，拥有多种边界选择方式。调用工具后，在顶部设置面板里可以选择4种不同的线，使得线的选择更加方便快捷。它们是正常的线、柔化过的线、平滑过的线、隐藏的线。做好设置后，用鼠标点击线段以增加选择级。选择并不是目的，选择是为了后续的编辑。SUPlot 是一个时间工具，可以统计出用户使用 SketchUp 各种工具，包括各类插件所花费的时间。空闲的时间也会单独记录，作为思考的时间。默认空闲时间为5分钟，超出的空闲时间 SUPlot 则不做记录。SUPlot 可以同时追踪整个项目的所有模型。
这样可以更为准确地反映出整个项目利用 SU 的建模情况。调用 SU-Block 工具后，会弹出一个选择框，名称为 Tracking of the Model in Project。跟踪项目中的模型有2种跟踪模式可供选择。第一种是 Attach to New Project 附加到新的项目，也就是新开一个项目。点击它，要对新项目起个名字，保存一下。又弹出个小计时器，开始计时。点击翻转图形，可进行设置。有兴趣的朋友可以研究一下。老怪不认为这是一个必须的或者重要的插件，所以赶快点击红色的 Detach from Project 退出项目。Through Paint 是一个增强的材质工具，它具有以下能力：不受组和组件的界限，可直接涂刷于其内部表面。单击并拖动鼠标即可持续涂刷。针对贴图表面的多样选择：单面、表面、连续面、相同材质表面。边线亦可自动上色，可对正面、背面、正反同时，即自动统一面低方向进行涂刷或贴图。可吸取任何表面的材质，包括组或组件内的表面。多种贴图模式自由方便的贴图调整，可通过键盘上的箭头键、VCD 输入栏或者激活 Through Paint 自身的可视化编辑器进行调整。按问号按钮可调出使用帮助。详细内容请浏览后续由插件作者提供的无声视频。老怪以制作中文字幕帮助理解。